它这个盈利模式也不一样。油管比较简单，主要靠广告或者订阅，是吧？它根据这个财报，2022年的油管的订阅收入是110亿美金，广告收入是290亿美金。至于博主的收入主要来自于用户观看自己上传视频的时长。一般呢，1000次观看，博主可以获得1个美元。1000订阅的账号一年可以收入1000美金，100万订阅的账号一年可以收入100万美金。当然，这个每千次观看价值不同的视频内容是不一样的。它这个财经类的比较高，因为这个上传视频越来越多，这个博主的收益肯定是下滑的，趋势是下滑的。不用说，在油管啊，现在在视频经营方面肯定是很成功的。但是这种博主生成内容，平台收订阅费或者广告费，博主分成的这种形式，在中国大陆没那么成功。早期的优酷啊、爱奇艺啊，后来的哔哩哔哩、知乎啊，基本上都是惨淡经营。可能是因为中国用户在互联网上，他就是不习惯付费看内容，但也可能是因为中国大陆的这个内容平台实在是太多了，竞争非常激烈，它这个内卷简直到了不可想象的地步。你要向用户收费看内容，难度是可想而知啊，竞价权。但是在世界的其他地方，油管基本上是一枝独秀，所以它能够掌握这个价格的主导权。那抖音也是看到了前辈商业上的惨痛教训，他刚开始就没有走用户付费或者广告这条路，而是力拼西进啊，重点发展了3大方面的。它第一种叫什么？打赏。第二种什么叫带货？第三种实际上它叫广告。那我们就讲讲这第一种的打赏。抖音的这个视频长度才15秒，现在别人总结的经验是说20秒左右的视频最容易火，一个半分钟都不到的视频它是不可能插广告的。那现在用户多了，平台可以在2个短视频中间插广告，但是这个收益基本上是不可能分配给博主的。所以呢，为了鼓励博主上传视频，或者是说上传高质量的视频，抖音制作了各种虚拟的礼物。这些虚拟的礼物都需要用户花钱去买。那如果用户喜欢哪个博主，就可以把这个礼物送给他，那俗称打赏。那这个事情在整个中国互联网直播的发展过程中，它就这么形成了。那短视频都是什么？事先录制的，它不是一种好的打赏的场景。娱乐其实是非常讲究什么产地氛围的。抖音呢，迅速呢就上线了这个直播的模式。就这个娱乐消遣而言，短视频呢只是才艺展现。现在直播才是真正的演出开始了，它更能够调动现场的气氛，再加上直播设备和工具软件的配合，一个人来一场演唱会，它完全可能。抖音上有很多民间的艺人，天天在开什么演唱会、朗诵会、说书会、相声会等等等等等等。当然也有名人入驻，说相声的、做主持的等等。它主要靠打赏收入。用户打赏这件事情，它本身也是一个玄学，展示才艺那只是其中的一种。那我也刷到过一个富人，他就体态婀娜多姿，他就适当的裸露，坐在那里啥都不干，静静的是吧，一言不发，他任凭观众怎么评论，礼物反正不断。但是他这个评论里面可能是有他后面的团队在制造这种氛围，但他这个整个的直播模式就是，所以呢也有很多人给他打赏。所以说呢，你不论是卖笑卖唱卖艺卖场卖知识、卖颜值、卖身材，是吧？卖酷，只要你不违规，只要你能够让观众驻足你的直播间停留1分钟以上，你可能就会得到观众的赏钱。这个抖音平台它要从用户给主播的这个打赏中抽取1半作为他自己的收入。截止到2023年，抖音海外版的 TikTok 累计的打赏收入
高达100亿美金，这个多多少少让人跌破眼镜啊。当然了，你再次证明什么？高手确实在民间。第二个收入的方式叫做带货，这带货也是从短视频开始的。那博主上传了很多短视频，积累了很多粉丝，但是如果没有人打赏的话，他其实是没有收入的。但是呢，不用急，抖音给你打开了另外一扇窗户，它容许博主上传推荐商品的视频。简单的说，这就是广告片。但是呢，这个广告片后面没有广告主，它是博主自愿拍的。那么这个博主的收入从哪里来呢？答案是来自博主直接销售这些商品或服务。这样一个相对简单的内容博主就被活生生的转化成电商。抖音为了让这个内容博主能够卖出东西，可下了大功夫。第一，它软件系统上，它必须在内容创作管理的基础上接上什么电商系统。商城系统可大可小啊，复杂起来可以和淘宝一样啊，商品管理啊、店铺管理啊、支付管理啊等等等等一大堆。第二，这个商品可以是有形的，比如说各种日用品啊，也可以是无形的，比如说视频课啊等等。最后，这个大多数做内容的博主转型为电商以后，他其实是没有能力去建立和管理供应链的。只有非常少数的大的有资金的、有资源的、有货源的，才能建立起自己的供货系统。所以呢，抖音为了让大家能够投入所谓的带货事业，首先自己开辟了抖音官方商城。所以呢，这个博主其实不用自己管理供应链，你只要在自己的商品橱窗里推荐抖音官方商城里的东西，就可以获得销售佣金。那这种他自己没有货，他纯粹在做推荐的博主，这种抖音上叫做带货达人。如果博主的销售是无形商品，比如说这个是视频课啊，抖音也建立了自己的线上学习平台，它是收购的，好像博主可以上传自己录制的视频课。当然，博主也可以建立自己的供应链，商品的选品、交付的速度，它都是电商的竞争点。你要想做大，你必须控制这些关键的节点。短视频带货，它显然不够刺激，效率也不高。抖音以短视频为主，用户能够驻足1分钟观看你的视频，其实已经非常了不起了。它已经是这个创作者的巨大胜利。但是如果你还要求刷短视频的人在如此短的时间里面下单完成交易，那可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在很早的时候，带货的人很少，所以用短视频带货的效率还是可以的。但现在做短视频带货的人太多了，下单的率就直线下降，80%、90%的降。很多吃到早期短视频带货的博主，2020年到2021年的时候业绩非常的辉煌，到了2023年一下子就彻底不行了。所以呢，这个商业它入场的这个时机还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要带货，还得让用户和这个博主有更多的交互时间，最好让用户能够长时间沉浸在为交易营造的氛围中。所以呢，直播带货比这个短视频带货更加具有优势，成功率也更高。抖音平台的发展重点也从短视频带货发展到直播带货。2022年8月到2023年8月，抖音上通过直播短视频还有所谓的图文带货的博主从500万上升到1000万人，有80%卖出了东西，但是只有6%的人销售额超过了10万。3种带货方式中，肯定是直播带货最为复杂，除了商品本身还有背景场景动作话术人设等等等。
所有要素都很重要，加入的人很多，研究的人也很多，教你怎么做的人也非常多，但现实是，只有头部的带货博主赚了钱，而且赚到了大钱。很多名人、过气的电影明星、歌星、体育明星，甚至奥运冠军，都加入了直播带货的大军。但这些人虽然他自带流量，那多多少少能卖点东西，但是大牛最头部的就那么几个，而且还都是什么白手起家，比如什么李子柒呀、东方甄选、董宇辉、疯狂小杨哥等等。新东方本来因为国家打击这个教培行业，那股票跌掉了90%，不得已转向直播带货，成立了所谓的东方甄选。那没想到出了个董宇辉，通过飙诗词、讲述人生励志，一下子让直播间爆火，粉丝超过3000万。2023年东方甄选预计带货近50亿人民币，董宇辉一个人就占了一半。2023年底，东方甄选还出了一些内部斗争的小八卦，有兴趣的可以在我豁然观察那个 playlist 下面看看。现在的这个事件已经平息了，董宇辉的这个粉丝更多了。在董宇辉的带动下，新东方的股票从不到1块钱，现在快涨到100块钱了。俞敏洪也公开的在视频中讲啊，新东方能够转型成功，董宇辉的贡献是决定性的，不然还要在直播带货的路上苦苦追寻。但这个疯狂小杨哥就更加夸张了，他主要就是在这个直播间里插科打诨。2022年总销售额接近60亿人民币，毛收入近10亿人民币，交了2亿的税款啊，可以算是一个楷模啊。他2023年预计总销售额超过300亿人民币。据统计，2023年9月，抖音带货销售额突破1亿元人民币的主播一共有49位，销售额在7500万到1亿的有41位，共有40亿新人涨粉突破100万，非常明显，这个头部是高度的集中。他每个大网红或者带货主，他都有什么风格独特，很难复制。总的来说，就是人货场高度和谐统一。他用新发明的词，就是叫商品力。什么叫商品力呢？就是把合适的商品在合适的地点，用合适的方式，在合适的时间卖给合适的人，还有合适的价格。听懂了吗？总之，为了用户最终能够下单，他设计了无数的细节，让你入套，让你掏腰包。在东方甄选的内斗中大佬俞敏洪最后能够下架 CEO 或者选择董宇辉，他说明这个网红基本上是可遇不可求。他有几百名转岗的这些英语老师，他都没办法再造第二个董宇辉。所以呢，他这个培养是非常不容易的。这事件平息以后，还让董宇辉成立了独自的工作室，叫宇辉同行。所以这个网红的力量真的是无穷无尽的。从目前看，它真的有可能胜过资本的力量，这是一个非常独特的现象，而且可能开创了以后多少年的新模式。我们一定要认真研究。但你不管怎么说，抖音电商它肯定是非常成功的。2022年平台总销售额1.45万亿人民币，2023年达到了2.3万亿人民币，它营收有8000亿人民币。在海外的部分 ，TikTok 商城首先在东南亚上线，主要是新加坡、马来西亚、印度尼西亚、菲律宾、越南、泰国。2022年总销售额高达44亿美元。2023年 TikTok 商城也在英美上线，但是海外电商或者跨境电商的竞争它非常的激烈。这个老外他似乎还不是特别习惯，他一边看短视频或者直播一边购物，所以呢，这个 TikTok 的电商总额比抖音要小好几个数量级。但是从目前来看 ，TikTok 似乎不想放弃海外的电商业务。2023年10月份的时候 ，TikTok 的商城被印尼政府给关了，但是经过和政府的紧急
协商，他入股了当地电商平台叫 Tokopedia。所以呢，他又重新获得了在当地运行电商的机会。TikTok 的电商业务，2024年设立的目标是总销售额超过500亿美元。这个他到底在国外能不能成功，那我也不知道。但是我们会密切关注这个行业的发展。